小小歌王擂台赛进行第9周，因为丁磊柏平手，今天就难得，我们欢迎两位李秉贤、杨栋梨。哇！丁磊柏悲秋的小小歌王，今日再相会。杨杰金，我来啊！信心十足的杨栋梨和对手火力全开。恭喜啊，这首歌哈，你唱得太感人。以前是真的很完整的表演，社会国家的栋梁。小小歌王擂台赛进行第9周，因为丁磊柏平手，今天就难得，我们欢迎两位李秉贤、杨栋梨。哇，一个非常的高水，一个非常的漂亮。来，女生先跟大家打招呼。大家好，我叫李秉贤，我今年6岁，我要唱蹦起啊，好耀文老师听。哇，好棒哦！阿东林呢？我哩。大家好，我是杨东林，今年6岁，我为中华电台来的奖学金，我来啊。哦。唱名啊，唱名啊！奖学金10000哦，对哦，10000块哦，袂少钱哦。啊，人要唱《梦起》啊，阿东你要唱啥？我要唱《好大力就来》。好大力就来哦！啊，你听讲你提神，你嘛拢啉咖啡哦，但是你一囡仔呢？因为我看电视人诶，当主调拢啉迄，我就想要啉看嘛遐。你是讲？你当署长都啉咖啡，你就想要试看卖？阿爸要做当署长哦。啊，你啉咖啡会袂困袂？会啊，超好困的。阿爸刚讲话，讲到超好困。超好困的。好，可能他妈妈给他无咖啡因的啦。啊，无咖啡啦，所以没差这样子。味道啊。是是是，好，那么很精彩哦，因为他们两个是平手哦。对。今天要分出胜负。好，那我们先请秉贤。唱歌好不好？蒙奇啊，来，掌声欢迎！谢谢。谢谢李秉贤，接下来杨栋梨带来的歌曲是《好大力就来》。
谢谢杨宗麟，谢谢李品贤，这有 ending pose 的，还会换边哦。猴腮雷了，来扭一下我看呐、啊，来，宗麟你也翻过去，我们来看哪个屁股好看。来，转一下，转一下，预备，开始。哎，没办哟，人家有练的，好对不对？哈，好，我们请雅文老师为我们做一个讲评。哎呀，真正为难呐、啊。真正吼，真正亲像咧说三温暖吼，这个品贤蒙起来这首歌吼，你唱得太感人了。哇！呜呼！真的太棒了，我都快哭出来了。大人唱我也无遐感动，为什么一个囡仔伊有法度用伊的年龄来唱安尼歌曲，遐尼啊感动人？都好亲像一个囡仔咧甲咱讲一段老伙仔人的故事安尼，我就好喜欢哦，你的声音来诠释，尤其 A 段唱的真的非常的好。当然 B 段迄无话讲，有当时啊无法度诠释个讲那么的到位，但规首歌我已经足感动的呀。我觉得真的是所有参赛者家的阿姨、叔叔、阿伯，大家拢爱甲恁两个学。你们两个真的是红人榜的模范生哇！谢谢老师，很棒很棒。东林，好大你都来这首歌呢，大人唱吼，可能都无你的水亏，就是因为你迄个姿势足水的，啊，你拢一直因为歌词太长嘞，歌词遮长，你阁背甲遮好，所以是今仔日员工东林你非常的用功，足用功诶，叫花都将这首歌诠释的这么好，我们要给你100分，好不好？谢谢老师，非常的棒，要继续加油哦，好，好，好，我们请阿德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品贤，那个，我觉得这首歌你前面不只是唱得非常好而已，你今天会唱得这么好，我觉得最主要你有一个妈妈给你保护得很好的一个气质。我这句话，我现在讲的话不是讲给你听的，是讲给妈妈听的，啊，我觉得这个气质让这个歌就是这么直接的唱就很有感觉。啊、哦，这个我要讲，反正你们就唱就好，开心就好，拿高拿奖金拿那个奖品就好了。然后那个东林，有，你不要再跟我讲说谢谢老师，都不要，接下来都不要讲谢谢老师，好。好。我觉得哦，你是现在让我很想看那个超级红人榜的动力，有没有听得懂？谢谢老师。要说什么？谢谢。为什么？我觉得你唱歌，你的表演，就算是妈妈教你的，就像你自己学的，都很厉害，就是一体成型。反正我听不懂没关系，我让我讲完，就是这一体成型呢，让我看到一个全艺人的表演。嗯，哦，这个很厉害，真的，我希望大家睁大眼睛，大家一人捐一块来帮东林现在立刻出唱片，因为我觉得这样的声音是一年一年在改变的啦。好，谢谢，谢老师。那我补充一下，因为东林真正大人拢最爱看伊，今仔日够真正伊的粉丝哦，就是看了节目，特地跑来这边为他加油。来，伫倒位 ？Hello， 哇，你看，你的粉丝伫遐嘞，你无甲伊讲谢谢姐？谢谢。哇，真的是特别跑来的哦。OK， 竹堂之光，对不对？哈、欸，他的家乡的名字嘛，对不对？等。哦，好，接下来 Freddy 老师。哦、每次到这里我都好紧张，整个节目都这一趴最紧张，而且刚才那个许常德老师很奸诈，我本来也是想说我跟他爸爸妈妈讲话好了，小孩子你都先讲去，好，要不然这样好啊，东林你知道什么是奖学金吗？就是钱。对，正确，摸不对，回答得非常好。对，啊，意思是说你这钱拿到，你要怎么开都 OK 的意思，奖学金是这个意思吗？是不是？这我都唔知啊。哦，这老师嘞，这老师。我可以回答你，因为我在那个后台我就问过他这个问题了。哦，真的。他给我讲说是要缴学费的。哦，还能你知嘛？你了解奖学金的意思？你们要不要缴学费嘛？对不对？对。好，安尼吼，啊那那个品贤，你哪有摕到奖学金哩嘞？你要摕去读书。啊！哎呀，你看我们的这个社会国家的栋梁，对不对？怎么这么懂事的小孩？你是拿去请人客就对了，都长在别人家呢。没办法，我感觉今天两个人都唱了就好了啦。啊，我还是很难分出说一个是，品贤是真的很完整的表演，然后另外东林呢是一个常常突然想到的这个，就是说这一句唱到一半的时候想到，哎、欸、啊，我好像要比这一个这样。这个
我都很喜欢，所以两个希望可以继续这样子一直唱下去，好不好？哎、欸，这样子听得懂哈？听得懂。不管今天要弄，一直唱歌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谢谢。Okay. 好，谢谢老师。好。啊，你两个刚才在后台有没有聊聊天？有。啊，聊什么？忘记了。好、哦，哎、啊，品贤记得吗？你该讲什么嘿？我也忘记了。对，害羞，应该要这样回答、嗯、男方都说忘记，我们怎么可以记住呢？我们女孩子要端着，对不对？品贤这样表现很好。东林说的没坏，讲得够绝。那品贤我们来看成绩好不好？好，那待会如果我们赢也不可以露出骄傲的表情啊。好恐怖哦。品贤的成绩，评审请下分数。加油啊，品贤！哇哇哇！哦哦，22.8分！哇，这关键分数呢？笑一点，笑一点，这时候要笑。你要笑啊，多笑啊，有没有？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欸、好，来看麦啊，到底当年继续卫冕不？评审请下分数。当年加油啊！林刚过去的伊，咱之前的卫冕者郭佩琪来到六合夜市，要来找大家切头咯。恭喜你啦，恭喜你啦，恭喜你开我的面来红红，你的心我的心结结在一块，是要打算安怎？恭喜你啦，恭喜你啦，恭喜你开我。心嘛，卖可假，嘿，要找我的爱，好哪里别来，卖藏在心内，怨叹无人知，思念最澎湃，心情三温暖，其实我拢知，好哪里都来。高雄的乡亲真 lucky 啦，然后卫冕者也阁有一位神秘嘉宾哦。哪一个指导老师最帅？哪个指导老师最唱得最好听？哎、欸，安尼会有一个田老师没？好烦，他不在啦。你们最想看哪一个指导老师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今天不要再当老师，我要当26号参赛者。26号。哎，哦。哦，好想当关主卫冕者哦！既然安尼，咱就来听看卖26号的参赛者唱了啥款。我的心不敢休，对恁的爱我无分寸，因为我欠恁亲情一份。恁的声解我心酸。笑在我唱，咱的厝不愿充满着怨恨，就算只通孤单睏，犹原不放子女孙，一双手只有坚强的相扶。哎呀，你看看啊，台版裴勇俊真正不是在叫假啦！谢谢大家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谢谢。戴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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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今天不是26号吗？啊，对呀。来，喜欢26号的举1号，皮尔去举牌。喂喂，哇，完成！谢谢谢谢谢谢，哇，感谢感谢啊！啊，刚刚的卫冕者是谁？不管啊，不管了是吧？没听说擂台主吗？听说擂台主要请客。是啊，好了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大家都有听到了哦，等一下节目结束啊，来后台领咖啡啦。超级大来宾于天来喽。啊，你不是做礼物就无闲，哪有时间出唱片？你是为倒来的？蔡昌宪红炮美人姐好羡慕，求求你啦！我连八八过查某，请蔡发啦！
要笑啊，多笑啊，有没有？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来看麦啊，到底当年的继续未免吧。评审请下分数。当年加油啊！哇！什么状况？哎呀，厉害啦，厉害呢！23.3分。品贤，我们还是要笑，笑。品贤表现得非常好，他忍住了所有的情绪。我们才6岁，对不对哈？但是雅文老师赞美你，把他的歌唱得非常的好，我觉得你还会有机会，因为他从彰化来比较远，他不能常来。我们板桥比较近，好不好？好，有空要常来，好不好？好，要继续唱歌哦，好不好？好。好, 好 ，OK， 我们最后笑一个，假笑，下一个，真的笑，真的笑，我们真的笑，品贤很棒，对不对？好，哇，棒啊！ Okay, 好，那我们先休息，好不好？好, 好 ，OK， 好，好，品贤，我们这边来，哥哥带你去。啊，不要，啊，不要，好，你去，你去，再给品贤一个掌声，好不好？谢谢品贤，表现得很棒哦。你赢了女生，你是不是要安慰一下人家啦？对啊，爱讲安慰一下。你别讲安慰一下吧，好不？人个地下。来，进来，进来。今麦过来。来讲一下，好不？啊，你讲无要紧呐。好啦，这也太为难他了，对不对？哈，系啊，因为妈妈没有教这一段。系啊，哎，今麦感想安怎？真欢喜。真欢喜，哈，了解。所以他现在离10,000块奖学金剩一关。哇。你若是够唱一关，那是过，甲对手打败就10,000块。那如果那个对手打败他，等于那个对手只唱一首歌就拿到10,000块了。对，是这样吗？是这样子。哇，来得早不如来得巧。是，对不对？有。哇，所以下礼拜就是决战咯，决战，对不对？决胜负了。有可能后礼拜那对方赢，伊就提一班嘞，伊那唱一块歌就提一班嘞，你唱哈第一块。你唱4-5条歌呢？嘿呀，马劲，马劲，对，对，马劲呐。啊，你普通时到这时阵拢讲，你有要甲大家讲，今日有要话，什么话要甲大家讲？今日有什么话无？无。恭喜杨东林登上我们的红人宝宝座。好，卖客气啊，老多行。哇、wow、哦！恭喜杨东林，辛苦啦！